说打仗亲兄弟，上阵父子兵，关键时刻得有信得过的人，这是好事儿。但是你这铁的关系和感情，你得用在正地方，可别像这兄妹俩似的。这是谁的箱子？我的。你的箱子是吧？你干嘛的？警察，别动！身上有什么东西吗？啊？身上有什么东西吗？有身份证、银行卡，还有手机啊。哦。没别的是吗？没有。嗯，警察叔叔突然来访，给屋里的兄妹俩吓得慌了神儿。这明显是做贼心虚啊！没拿的，要不酒也不是我开的，我怎么知道啊？你不是你开的，是谁拿的？我师傅开的，不是我开的。就你在，谁拿了？啊？那房间就你在，谁拿了？我怎么知道啊？警察都找上门了，还嘴硬呢。事发当天，事主小李拿着三瓶茅台酒去一家酒店吃饭。吃完饭之后，小李把当时没开封的两瓶茅台酒和喝完的空酒瓶带回了家。第二天酒醒了，却发现这茅台酒不对呀。他在这个拿酒去酒店用餐之前拍摄了这个瓶身上的编码，他回家以后对这个带回的这个酒瓶瓶身上的编码进行核对的时候，发现不一致。茅台那可是中国名酒，每瓶均价都在3000多块钱，酒店吃个饭的功夫就被人掉了包了，小李别提多上火了。随后民警查看了酒店的公共场所视频，发现了一个可疑身影。有一名酒店的工作人员有嫌疑，这个人呢是刚刚来酒店应聘，工作还不到10天，是一个临时工。这名临时工就是嫌疑人肖某，他刚刚应聘到这家酒店做服务员，上班第一天人家就目的明确，下手果断，逮着机会就干。当天肖某正是小李所在包厢的服务人员，小李刚拿着酒进入包厢不久，肖某就鬼鬼祟祟的走了出来。明显看到这个嫌疑人有整理工服这些动作，可以感觉到他的衣服内工服内可能是有一些什么东西。工作人员给他打电话，发现这个人不接，然后工作人员再去岗位上寻找人的时候呢，发现他已经不见了。得手后，肖某连身上的工服都顾不上换，直接套上外套就快速离开了酒店。这是谁的箱子？我的。酒怎么换了？我没有，没有，啊、没有说怎么知道酒换了？你酒怎么换了？你说的明白吗？我不知道啊。你不知道，你是服务员，你不知道，那你头一天当服务员就出事儿。我还去别的房间，好几个房间帮忙呢。当时拒不承认。然后后续呢，我们在这名服务员的手机里找到了一个新发出快递的那么一个快递单号，因为这个当时对这茅台酒进行了保价，所以说这个快递员记得特别清楚。最后肖某安排妹妹把偷来的茅台酒先寄回老家，自己收拾行李准备跑路。主意算盘打得挺响，可还没来得及走，警察就上门了。特别我告诉你说，法网恢恢，疏而不漏啊，早晚给你说明白啊。我真的没干嘛，警同志。你没干嘛，没干嘛不会找你啊。证据确凿，还在抵赖。最终肖某承认自己是早有预谋，他先是以200元一瓶的价格买了6瓶假茅台酒，随后就开始有目的性的应聘高档酒店的服务人员。目前肖某兄妹因涉嫌盗窃罪、掩饰隐瞒犯罪所得罪，被警方依法刑事拘留。一顿操作猛如虎，是聪明反被聪明误啊！这叫啥聪明啊？自以为自己挺聪明的，哎，就为了能换到真酒，特地去酒店面试当服务员，这都咋合计的啊？自以为能瞒天过海，天衣无缝，可人家茅台酒每一瓶都是有自己的编号的，无知了吧？没文化了吧？